已经救过我两次命了，这位是？这是我表哥老邓。你觉得这个王琦的表哥可不可疑？失血过多，恐怕快不行了。不行！我们千辛万苦把你盼来，就换来一句不行。山鹰，你别这样。我感觉小小这个样，我就什么都明白了。小小。 出去！服务员，咖啡，给我一杯魔加加巴咖啡。 这水源住哪儿，我们都不知道，到哪儿去找这人呢？水源的事情，我们先准备着，这两天上级应该就会有消息了。孟红，那萧天怎么办？万幸的是，萧天他不在日本人手里，至少他现在是安全的。 孟红姐，咖啡厅那边约您见面。现在？是王琦，他现在发消息，一定是有重要的情况，我去一趟。不行啊，那里面有日本特务。对呀、啊，他这个时候找我，情况一定很紧急。这样吧，小九，你安排人把他接过来。接过来。 队长，队长，老三出去买包烟，日本人就要杀我们。队长，这口气，这个仇，队长。
大哥。弟兄们，把手枪、机枪、手榴弹，家里边所有带响的家伙，全他妈给我带上！走！真准备跟日本人拼命啊？你怕了？怕？我怎么可能怕？那就别废话。不是大哥，我是为我们警备队着想啊。这事现在算是顶上皇了，那咱不干也得干。可是大哥，你看看咱这人数，咱这装备，你不用想也知道是什么后果吗？废话，你以为我不知道吗？但现在事情已经发生了，你告诉我，我该怎么做？如果我们今天不去，那下面的日子我们该怎么过？小日本会变本加厉的来挤兑我。再说这帮兄弟们呢？啊，人心会寒的，以后谁他妈还为我卖命？对，大哥，你说的都对。可是你有没有想过，咱们这去要怎么收场？不去也他妈收不了场。为了一个王琦，还没怎么着呢，我们就把宪兵队的大门给堵了。可是现在，这可是五条人命。我能不去啊？我要去。而且我要浩浩荡荡的去。王小姐，快上车！是红姐让我来接你的。后面有尾巴。放心，都安排好了。王哥说，快！跟上前面那辆车。王医生，请进。温队长，王医生来了。啊，王琦，你来了。王琦来了。这一路上还顺利吧？挺顺利的。温队长，我去门口盯着，有什么事儿你叫我。好的。我这次这么着急来，上级有消息了。
我们猜到了，跟那个水源有关系吗？对，这个水源原来是鲁头要在总工程师盐田七郎唯一的助理，也是他的学生。这次南木把他弄过来，我估计一定跟复原那幅图有关。而且那天我在日军医院听南木问他图画的怎么样，我当时就怀疑是不是跟这件事情有关，没想到确实不假。那上级的意思是想办法把水源抢过来，最好能送出去。 如果老邓的图纸一送到，我们就得把水源除掉。那这个水源现在人在什么地方？宪兵队。宪兵队，这可就麻烦了。我要出城。对不起，大佐有令，任何人不许出城。 我是执行命令任务，你快点！要不我给宪兵队打个电话？你混蛋！大佐知道你耽误他的事情会毙了你。可是，快放行！不行，我不能放你出去。你们都想死吗？快放行！ 放行！ 杨子跑了，不用追了。根据王琦说的情况，南木对水源一定会看得很紧。要想完成这个任务，我们必须要闯宪兵队。进入宪兵队，我们倒是可以想点办法。可是从那里头带出来一个大活人，可就没那么容易了，而且还是个日本人。 办法倒也不是一点都没有，没有办法。有，什么？王琦，我需要你的帮助，当然这要冒很大的风险，也要付出更大的代价。无论付出什么代价，只要我能做到，明天上午你要想办法务必在宪兵队见到水源。可以。 罗队长，你这个阵势是来跟我谈判，还是想攻占我的宪兵队啊？我就是想问问大佐阁下。 我这五个弟兄该不该死？事情的经过我已经听说了。我想这件事情需要调查，这么快下结论未免太仓促。如果是大佐阁下说的对，是要调查，但是由谁来调查？ 你们自己人调查自己人，糊弄谁呢？混蛋！这儿没你说话的份儿。小道君，要调查也要由我亲自调查。弟兄们，对不对？对。由你们来调查。 你觉得你们有这个资格吗？
看来大佐阁下今天是不会把凶手交出来了。罗队长，我要提醒你，你现在收场，我可以什么都不追究，大家都好看，你如果再这么纠缠下去，恐怕就收不了场了。收场？我今天收到了五具尸体，他们白天都为大佐阁下冲锋陷阵，到了晚上喝了一顿酒就被你们全杀了。请问楠木大佐，我该怎么收场？我们要继续为你卖命，然后再一个一个被你们通通杀光。我想这里没有误会。误会个屁！今天杀了你。你今天要是不开枪，那就是我养的。开啊！带兵包围宪兵队，威胁大佐，你以为我不敢吗？弟兄们听着，今天这个日本人要是开了枪，后边该怎么做？大家知不知道？知道。天不信了，够了！大佐，今天不给他点颜色看看，恐怕以后我们……有我在这里，没你说话的份儿。大佐，小道君，你什么时候开始也学会质疑我的命令？小岛不敢。报告大佐，北边发现杨子的踪迹，打伤一名哨兵，抢走一辆摩托。杨子，小岛君，带领部队从北边开始搜。哎，那么大，我们的事情还没解决呢。罗队长，我这里出了一点紧急的情况。我们的内部出了叛徒，我们必须马上开始追击。根据可靠的情报，我们已经证实，杨子就是杀死商云霄的凶手，他可是你我共同的敌人。杨子杀了老尚？正是。今天的事情，我一定会给你一个满意的答复。现在再不受伤，可就真的受不了了。一分队、二分队，往城北搜索日本人杨子，找到以后，格杀勿论。是。今天是什么日子？这么多事情。大佐，对待这群中国人绝不能手软。可是你别忘了，他们手上有枪。左藤君，在。等一下，你只要看到我打小岛君，就来汇报发现杨子。嗨，大佐，又要打我。不行吗？嗨！外面闹哄哄的，这是干什么？哦，左藤君，外面这是干什么呢？这与你无关。明天就是最后的期限了，如果你的图纸还是拿不出来的话……哦，左藤君。不要整天就是图啊图啊图啊的，你能说点其他的吗？
这么说，史元君是胸有成竹了。我，那当然了，肯定不会让佐藤君你为难的。那就辛苦史元君了。哎嗨。啊，你好，我想见一下史元先生。对不起，不行。是这样的，我这里有点东西，要给他。啊？为什么？为什么谁？哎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史云，你给我回来！要不你帮我转交给他？对不起，我不能替你转交，请你离开。史云君，史云君，你不可以出去，这是楠木大佐的命令。我不是已经告诉过你了吗？图明天会给你的，你还想怎么样？不行。我必须执行命令。啊，好讨厌的人呐！你如果不让我去的话，我回去就把头烧掉。哼！水军，回去！回去！水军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我水爷！水元君。他已经走了，我们还是回去吧。都是你，都是你，都是你！为什么不让我见他？我这辈子活着最大的愿望就是要见到王一仙，你为什么要这样？你这个人！怎么这么残忍啊！你生下来就是为了折磨我的吗？啊！我要见到魏晨，我一定要见到魏晨。史元君，请你冷静一点，你是离不开这个地方的。魏晨，我一定要见到魏晨，我一定要见到魏晨。你到哪里去找他？我到警备队去找他。已经下班了，那我就去他家找。你认识他家吗？不是，我一定要见到王鑫，我一定要见到王鑫，明天我一定要见到王鑫，我不管，我一定要见到王鑫。你干什么？你干什么？我要见王鑫，明天我一定要见到王鑫。王琦，你回来了。对啊，我回来了。你还敢回来？我记得你在车上说过，你不会揭发我的。我是说过。通过今天晚上的事，我觉得你是个有血性的中国人。我觉得你应该跟我站在一起。就算我和你站在一起，你也不会选择嫁给我，对吧？那要看你有什么值得托付的了。我有。有什么？我有小天。小天？小天在你那儿？没错。你如果嫁给我，我就把小天还给你。罗队长，你这是在跟我做交易吗？交不交易的不重要，重要的是结果。你答不答应？我本来以为今天晚上在宪兵队那个阵势是两个民族之间的较量，没想到只是一丘之貉的利益之争。你什么意思？我跟日本人之间
怎么就一丘之貉了？就在昨天，日本人以小天要挟，要山鹰交出图纸，而你今天又拿小天做交换，逼我嫁给你。你觉得这两件事有区别吗？小天他是一个活生生的人，任何一个有良知的中国人见到他，第一件事就应该把他交给他的亲生父母，而不是用他来满足自己的私欲。罗景明，我看错你了。黄琦，我刚刚只是在跟你开玩笑。我把小天带回来之后，我可是好吃好喝好好的伺候他。我这么做是因为我太在乎你，我只是想抄个近道。这样，我把小天还给你。抄近道，你也真会给自己台阶下。小天现在在哪？在建兵家。我现在就让他把小天送回来，可以吧？报告。进来。报告大佐，有件事情要向您汇报。是不是又是水源？他嚷嚷着明天要去见王医生，否则就不给图是吗？这个蠢货，他根本就不知道自己在食物链是什么位置。这个王医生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您的意思是，王医生很可疑？一个女医生面对我的询问还这么的从容淡定，不是一般人能够所为。没错，我派出去的人两次都跟丢了他，显然在反跟踪方面他是个高手。而且水源还非常的喜欢他。你说水源喜欢他什么？为了能够见到他，连毒药都敢吃。看来这个水源为了他什么事情都能够做得出来。您的意思是？杨子跑了，小天也不见了，杨子这条路行不通了。现在要想找到如沙，我们只有完全依靠水源。这个王琦对我们很重要。
别动，把手举起来。妈妈妈妈妈妈，买鞋进去。鞋，妈妈对不起你，妈妈不应该把你弄丢了。都是妈妈的错，你打我！打妈妈，不打妈妈！打妈妈！不打，不打妈妈！妈妈，不打妈妈！你们再也不要救下我，爸爸！你们再也不要救下我了！小点儿，都怪爸爸，都是爸爸不好。你要是再把孩子弄丢了，我以后都不原谅你了。看你们这一家人终于团聚了，怎么哭得像分别一样？老虎，我们得赶紧想一想，把小莲送到一个安全的地方去。不，我就要跟你们在一起。小莲乖啊！小天儿，听妈妈话啊！妈妈爸爸要继续打鬼子，这里太危险了，不安全。等妈妈爸爸把小鬼子打出去了，妈妈就来接你，好不好？不啊，我就要跟你们在一起。小点乖。这样吧，我把萧天送到德国商行去，那边有我的通知，他可以帮我把萧天送到吉东局去，看怎么样？这是个好办法。妮娜，谢谢你。谁呀、啊？请问这里是王医生家吗？请问您是？我是宪兵队的佐藤，麻烦您上午九点去宪兵队给水源看看病，拜托了。啊，你们宪兵队不是有医生吗？其实是水源君想见您，拜托了。好的，我知道了。这是一张宪兵队的平面图，是小九让少方的兄弟找来的。行啊，小九，你见过的就是厨房的那个老张。哦，就是那个给我油的那个。嗯。明天王琦会去水源的住处，找机会给水源下麻药，然后去他的房间找图纸。如果找到了，一定会当场销毁，然后给老张发信号，老张就在炉膛里放黄色的烟。到时候我们就在西门制造事端，宪兵队就一定会去抓人，我们再找机会潜入宪兵队把水源带走。大家清楚了吗？这计划倒是不错，但明天我们碰到什么情况谁也说不定。妮娜姐，你就不能说点什么好的？小九，妮娜说的对，明天什么情况都有可能发生。小九，明天去放哨的兄弟一定要他盯紧，因为老张不可能一直放烟。明白，只要老张放信号，我就给西边的人放信号，让他们开始行动。好，大家记清楚。将军，这么晚了，有什么事情吗？我能进去说话吗？要是和图无关的事情，明天再说吧。有关。说吧，
水源跟我说了，图纸明天就可以完成。哦，这倒是个好消息啊。不过请您明天务必一早就去水源的房间把图纸拿到，我担心夜长梦多。你的意思是南某也知道了？我还没有告诉他。说得，这件事情做得好啊。你是一个有前途的年轻人，我很看好你啊。将军，我有一个请求。是啊。我想跟随在您的身边，请您把我带走。跟随我？为什么？通过这段时间发生的事情，我看出两点。第一，大佐先生在执行任务和管理军队的才能让我失望。他一再的犯错，才导致如沙行动的失败。而在用人方面，他一直任人唯亲而非任人唯贤。小岛得到重用，无非是因为他们的师生关系。你们两个分管两处，级别相同，何来轻重啊？您也知道，虽然由我负责特高科，可是科里的活动还是掌握在大佐手里，在执行任务的时候也多是由小岛和我分别执行，所以我清楚轻重。那么第二呢？第二，楠木大佐一再的犯错，但是您并没有真正的责罚过他，而是一直在帮助他，替他弥补错失，这让我感到只有像您这样的将军才是值得追随和奉献的。所以以我一腔对帝国的热血，在这里我只会慢慢变老，但是如果跟随将军您，我相信我会对帝国做出更大的贡献。你很有野心呐，你就不怕我把这些告诉南美一兰？如果这样，佐藤心甘情愿接受后果。但是佐藤没有错，拿破仑说过，不想当将军的士兵不是好士兵，所以有野心才能成为真正的军人。左代，说得好。如果是在我布置工作给你之前你说的，我会觉得你是军中的政客。可是现在说来，我倒觉得你是一个很有责任心的军人。等把图纸拿到手，我去跟南某说。谢谢将军。哎，
行，王医生走。王医生走。